看看我像不像卖菜的。接下来打算不出门了。后备箱这个冰柜是专门冻肉的，冷冻的。现在准备用它储存青菜，我把温度调高一些。我现在先清理一下它。看一下清理干净了，我现在准备去拿菜。已经把青菜打包好了，准备把它放在冰箱里冷藏。我以前很少把蔬菜放在冰箱里，都是买了就是随时吃，然后随时去买。现在只能把它放在冰箱里冷藏了，试试这样怎么样？这么多，能不能放进去真是个问题。现在试一试。真是放不多呀。还真是放不了太多，尤其是那个长长的那个茄子是放不下去的，所以这个小的菜还是能放进去的，长长的茄子不好放。现在是23度，我爱人说调到5度就可以，试试吧。看看我们上面的冰箱，满喽，都是肉。下边的冰箱也满了。先把这些没地儿放的菜先吃掉。很庆幸我们生活在房车上，四周没人，四面窗户，通风好。